宝宝呢咳嗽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仔细的听。比如说这种就可能是普通感冒、慢性咽炎、过敏性的咳嗽，而这种呢明显带痰很难咳出来，通常就是上呼吸道感染，可能要喝点化痰的药。这种长时间的剧烈咳嗽，咳嗽的尾音像鸡打鸣的这种，很可能就是百日咳，需要赶紧去医院了。这种反复咳嗽、声音嘶哑、经常清嗓子、伴有喘息，可能就是胃食管反流了。